大家好，今天是23号星期五。美国各大指数经过昨天的一天比较猛烈的下跌以后呢，今天呢就低开慢慢高走。先讲昨天呢，昨天4个指数都是跌的。道琼斯前几天做了这个收盘新高以后呢，昨天算是第二天下跌，跌的比较多一点，跌了669点，最后跌1.34%。S&P 算是第三天下跌，跌109点，1.57%。Nasdaq 科技股跌469点，超过 2% 的2.03% 跌。Russell 2000小型股跌54点，也是跌2%。来到今天的话呢，开盘2个小时，道琼斯开的时候呢，曾经低开367点，然后慢慢的涨上去，最好的时候呢，就好像现在这个时间呢，涨100多点，165最多。然后这4个指数呢都是这样的，低开慢慢走高。但是呢，今天这个小型股呢就比较特別強勁的這個反彈，它一開的時候呢，它沒有低開這麼多，但是一直慢慢漲，已經漲了現在的超過1.5%的小型股，這個 Russell 2000。今天呢，首先呢有一個經濟數據出來，就是勞工統計局呢就公佈我們美國1月份這個消費者物價指數 CPI 啦，是增加，月增的話呢是0.2%，低於市場預期的0.3%。如果是按年的話呢，是由先前的2.7呢降到2.4%，是創4年以來的低點呢2.4，很久都沒有看到這個水平的啦。如果剔除了食品跟這個能源的核心的 core 的核心的 CPI 的話呢，月增是0.3%，符合預期。年率的話呢是降到2.5%，也是2021年3月以來的最低的水平。所以這個報告呢就總的來講就表示通貨膨脹壓力呢整體的話呢是低於市場預期。本來呢雖然這個年初的時候呢服務的價格比較高，然後就核心的這個通貨膨脹呢就月率的話呢有點回升，但是年利率呢持續放緩，所以呢這個物價的動能呢慢慢是降溫的。所以呢就看得到了，就影響大家投資者對於聯儲局下一遍減利率的這個可能性。總的來講呢，就提高對於聯儲局呢今年降息3遍這個壓住的啦，所以就提供一定的空間給聯儲局。現在利率期貨市場反映，就下一遍開會是3月18號，減利率的可能性呢就有增加了一點點，大概有10%。起碼可以減0.25，4月29號減0.25，起碼減0.25的可能性呢，現在回到30%。然後再下一邊的話呢，就是6月17號啦。如果減可能性呢，減利率可能性起碼有70%，起碼可以減0.25的。所以今年的話呢，會漲3遍的這個利率的壓就比較大。所以呢，這個報告呢也帶動10年公債利率今天降下來，現在是報4.056，是跌了0.05。它最近的這個高點呢，是1月底的時候呢，曾經差不多達到4.3、4.295，所以慢慢的跌到現在這個4.06的水平呢，都跌得比較多的啦。所以看到呢，美元指數呢，今天都隨着這個利率走低，現在是報96.82，跌0.02%。商品方面呢，就這個黃金啊、白銀呢都繼續這個波動啊，在5000塊錢。今天呢，黃金呢又回到呢衝回到5000，因為昨天呢曾經掉到4800多跌破，今天回去了，回到5000以上，現在是報5018，漲1.96%。白銀也差不多，昨天呢曾經呢最低呢見到74塊多，今天呢就一直反彈，今天曾經最高呢回到79塊3毛5，現在還守得住78塊錢，漲3.6%。油價呢就小幅走高 ，WTI 原油62塊9毛5，漲0.18%。
比特币方面的话呢，昨天呢曾经低见呢65000多，但是看来呢就6500左右呢有点支持啊，现在呢碰到6500後呢慢慢有反彈啦，現在回到69326，漲5.2%。它在上個星期呢曾經呢最低啊碰到60246的這個比較低的水平，這可以說呢是2年以來的低點的了。個股公布業績方面呢，就Applied Materials今天周好啊，大漲啊，大有 AMAT 曾經漲到今天最高是漲到376塊3毛一，大漲啊，接近15% 啊。因為呢，它這個 earnings 啊就不錯，然後呢就更加它這個展望啊，它估計他們公司呢就有20% 這個 revenue 的增長。然後呢，加密貨幣的這個交易平台 Coinbase 也是一樣啦，它第四季度的這個財報呢就不錯，其實呢，它還是有虧損的，但是呢，已經比預期好一點點。然後它現在是 COIN 代號164塊7毛9，漲17%。但是一開的時候呢，曾經低開的，曾經呢就最低今天是146塊1毛6。好了，今天財經新聞是由華信投資顧問的 William 馮為你報道。